联准会利率按兵不动这件事情，对于全世界影响正在发生中。ING 因为中东战争引发了能源价格，所以不仅这次按兵不动，或许今年一整年会不会都不降了？马上反映在美元，联准会不降息了吗？美元这几天本来就在100块钱上上下下游走，今天最新的报价站稳了100块钱，美元要恢复强势了吗？如果今年联准会都不降息，来看到美元10年期公债，昨天消息一出之后，10年期公债的殖利率，绿色殖利率，红色的价格，殖利率应声往上涨，价格应声往下掉。如果美元就此站上了100块钱，这黄金呢？黄金连续2天蒙受了好大的卖压。目前我们录影的同一时间，最新报价每盎司已经跌到了4705美元了。玉衡这件事情持续在各个商品发酵，到底接下来钱会往哪里跑？好，没有错，现在整个世界上的这个恐慌的情绪啊，确实是快速的一个拉升。那之前有跟大家讲过，我们这个台指期结算之后，大家特别小心，因为这礼拜又是台湾的结算，又是美国的结算4、5日，对，然后又是这个 FOMC 调整，又是富时调整，所有的事情都集中在这个礼拜，所以这个礼拜呢，很有可能会是一个关键的转折。那我们在这个礼拜发生之前呢，我们就看到说，国外的一些大额的交易人，他们好像都有做一些资金的调配哦，他们都跑去干嘛？都是放空股市，然后呢去做多这个美元指数啊，还有像黄金、原油这一类的东西。放空股市，做多美元指数，还有原油。对，所以那这样就代表说，整个市场上的资金其实是开始去做了一些避险。那我们来看一下他们到底在恐慌什么东西，在担心什么东西。我们先看昨天联准会的这个 SEP 的这个经济的展望跟预测，这些经济展望预测，它上调了他们这个实质 GDP， 然后呢，失业率也稍微上调一点点 ，PCE 呢也大幅度的上调。然后呢，核心的也跟着上调，然后长期的这个利率的中值也跟着往上调，主要是来自于他们认为这个未来的这个成长性呢会稍微好一点点所以它这个长期的经济增速是稍微拉高的，然后这个部分呢并不加上了这个所谓的 AI 所带来的这个效果。那这个经济变数，我觉得大家最有趣的并不是这个数字本身，那是什么？这个数字是这张表出来之后呢，包括在后面一个讲话，就是说如果接下来就是我们联准会这些经济数据如果哪一次可以跳过的话，这一次其实是可以跳过的。为什么这么说？因为呢，战争带来影响太大了。它这个数据呢是认为接下来战争要很快的结束才会走它这个样子做数据的人不就满脸痘吗？那如果说战争是延续下去，比如说到下一次开会的时候还在战争的时候，那么这个数据就会大幅度的改变了。懂，所以他认为最大的变数在战争。对，这个前提是他的这个数据的前提假设是战争很快的结束，所以如果这个前提不成立，那这边上面的东西呢就会大幅度的调整。好，所以虽然这一次维持利率不变了，但这次维持利率不变看点是什么？其实看点是11:1。我们来看下一个，他们的利率维持不变看点是什么？这11:1最有趣的是11的这个部分，1的部分大家都知道，就是川普的这个亲卫队米兰，永远都是最割的那一个。但是这个11个人，就是上面这边11个人，这次红色，这11个人这边包含了在之前很大鸽派叫做 Waller。所以他在12月的时候呢，他是认为今年至少要降息2次。我都忘了还有 Waller 在里头。对，所以原本的大鸽派在看到最近的这些事情发生之后呢，他在这个 FOMC 会议里面转为说，我认为应该今年先观望一下。所以从联准会的内部的面来看，虽然都是维持利率不动，但是中位数嘛，它从离散的一个状况变成了大家有共识，今年最多就降1码。如果战争很快结束，那就是降1码；如果战争拖很长，那可能就不降，甚至还有可能要升息。但是这不是主流，在他们的昨天报告出来说，有人提出来，但是呢，还并不是一个声音的主流。所以降1码这件事情呢，虽然是维持不变的，但是呢，里面的内容其实改变了很多。原本的鸽派现在都认为现在要稍微观望一下，然后再来是明年这边跟后年都是维持在3.25这个附近了。也就是说，接下来他们会观望很长一段时间，那直到说这个通膨确认下来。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包括在后面这个会后记者会的时候，也有讲出一些很有趣的一个言论。我觉得昨天他讲的都是超级大白话，就大家都听得懂。他说我刚上来的时候，这个先是疫情，对，通膨
是暂时的，然后呢又乌俄战争，然后呢还是暂时的，然后又关税，通膨还是暂时的，已经连续5、6年了，这个通膨都还没有回到2%。也就是说，我原本呢认为我们可能考40分，我们要加把劲，就会说慢慢考50分的、52分、53分，结果5年了都还考不到60分，都不及格。所以呢，他为什么会去担心说市场上对于通膨的预期这件事情会改变？因为这5年下来还是不及格，从来没有回到2%以下。所以当这5年每一年都有新的事情发生的时候，那每年都有新的事情发生，是不是变成一个新常态？是，也许明年可能又发生一个什么事情，你通膨又上去了。所以当这样子一个情况出来的时候，大家对于通膨的预期会改变，那就会导致于大家会对于未来的降息预期变得非常的悲观。好，所以从这个部分来看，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大家需要特别留意的。我也觉得这11个人其实已经在印证了鲍尔现在所担心的事情，通膨会不会不像大家想的这么顺遂，就是它的这个惯性已经慢慢起来了。其实，在整个对抗的过程之中，就是大国在对抗过程中，通膨都上来是很正常的。像大家不是以前认为这个美元就是印太多了嘛，美元应该要贬值嘛？其实，在今年的1月以前，大家的叙事都是认为要降息，美元要贬值。但今年1月以后，美元就开始转强了。所以，我们接下来看，从美元这边来看，好，美元指数1月中后，美元就是开始转强。这个转强的一个起始点是为什么？是 Wash 被提名了，对，所以它才开始转强啊。但是后面的就陆陆续续发生一些事情，说美元就越走越强，相对的其他国家的货币越走越弱。我们知道美元它是一个所谓的相对的货币，它是用其他国家货币组成起来的，所以美元走强不见得是它自己很强哦，可是其他国家更烂，所以它相对起来就变得很强了。所以我们在亚洲国家的货币都贬得乱七八糟的嘛。所以第一个 Fed Watch 的降息几率已经延到我们昨天晚上还是6月，今天现在一看就变7月了，就是明年的7月才要降息。然后第二个，我觉得是昨天也是一个震撼弹，虽然大家没有很反映这件事情，就是鲍尔说他不会去持续理事，就是即便他主席到期了，新的 Wash 进来，他也不会持续理，他会待在里面。还是有投票权。对，我就是坐在这里不动了，我要做到这个你们跟我的司法纠纷完全明朗的结束。所以鲍尔不会持续理事这件事情其实蛮重要。然后再来呢 ，Wash 如果延后上台的话，鲍尔要继续代理，这两个是什么？Wash 的听证会是一直没有出来，为什么？因为参议院这边一直没有把它提入排程。那为什么不提入排程？因为共和党里面有人倒戈，说你要是司法这边不解决，我就不让你排进去里面。如果投票我就倒戈，你就上不去啊。所以如果 Wash 这边延后上台，那鲍尔就继续代理，那这样就不是我原本以为鲍尔要走了，要开始终于川普可以执行要降息了，结果就遥遥无期所以从这个角度上面来看，美元的走强其实是言之有理的。那在美元走强的时候，我会跟大家讲，其实你在操作的难度会变得特别难，它整个市场就吹起一种割韭菜的风。所以如果你觉得怎么说？为什么？因为美元走强的时候，其他国家货币都会贬值。对，然后美元霸权叫做割韭菜嘛，一下子美元走强升息，其他国家货币通通都贬值，同时油价又涨。那你变成说油价涨是美元计价嘛？对，所以你变得更贵，所以呢你的所有的民生物资、所有的成本都变得非常贵所以我们第二个再往下面看，我们看美国10年期公债殖利率，油价如果长期维持高位，Fed是很难降息的。所谓的高位大概是90块以上。那我们现在看我们的盘中大概是90到100多。那如果是杜拜原油的话，甚至已经到160多了但是布兰特原油大概是110多，轻原油大概90几所以都是一个维持高位Fed 是很难降息的。那 Wash 上台被延后的市场的反应呢，是对美债不利Wash 上来，这个确认 Wash 之后是对他好，但是因为反过来嘛，从战争开打之后就开始往上走，所以 Wash 上来被延后，对美债的就是他们长期来讲，大家担心这个通膨可能会往上走，然后呢，联准会搞不好又要开始升息了，所以当大家这个能源本来就有危机了，联准会又在紧缩，整个金融市场是呈现一个雨天收伞的一个状况，那大家的危机可能会一个一个爆出来，包含前一阵子这些什么 SARS 啊这些被 AI 取代的这些，他们的融资的状况可能都会越来越严重，所以从这个角度上面来看，国际的热钱现在切入这个美元，然后切入到油，切入到实体的商品，他们的逻辑是对的那油价跟黄金接下来会怎么样？好，那我们先讲油价，因为它是最主要的一个关键我看大家标股都会看嘛，这个5日线、
10日线，从来没有跌破10日线，所以它很有可能会沿着5日线、10日线续涨，直到它打破这个惯性。那为什么它这个油价明明大家做了那么多措施，比如说这个 IEA 去释放战略储油啊，放4亿桶，然后美国这边也要放，但跟大家讲差的非常多。为什么？荷尔姆斯海峡的载运量是2000万桶，沙国有绕到红海的港口的方案哦，而且目前呢，红海有过，对，红海还没有人打你哦，也许哪一天胡塞武装突然开始打你呢，红海又被封了哦，那大家就可能会更紧张。红海方案它出口量达到战前60%的水平哦，大概现在可以出口每天419万桶，原本是700万桶。载运量是2000万桶，对不对？目前剩下大概400万桶以下，所以少了1600万桶嘛。在战前 EIA 估计原油供需是多100万桶出来，那就是还少1500万桶啊。然后你这边再4万桶，也现在要变成负的1000万桶，每天少负1000万桶，那你4亿也不过就撑40天，缓不济急。对，那也就是说，整个战争如果拖到40天以后，那你一样是缺，而且你这个。EIA 的释出的石油，你又不是一步到位，你也是要运输啊，也是要运起啊，所以从这个角度上面来讲，油价它目前呢还是走一个上升趋势，大家特别小心。那黄金呢？好，黄金的部分哦，之前去挑战前高这边是失败的哦，大家看到这种图形要特别小心了，因为它站上所有均线，然后又收相对高点，你可能会觉得翻多了，但隔天就马上教训你，其实跟我们台股很像。我们等下一个阶段会再跟大家讲台股的状况。挑战前高失败之后，明显是转弱，然后5000美元的大关是被灌破的哦。所以呢，战争避险的这个资金是回到了美元，它减少了贵金属的投机，然后降息的困难也压过黄金短期的表现，短线是比较偏空的哦，但是长投者反而是机会，因为它长线来讲。低于5000美元以下的黄金已经很久没有看到了嘛，对不对？所以长线来讲，黄金实体金属那对抗的过程之中，它也是所谓受惠的金属，但是短线上它现在目前走空。投资市场瞬息万变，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所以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前线100%，每天带你掌握全球最新讯息。还看不过瘾吗？更多精彩内容，赶紧下载非凡新闻 APP。